视频时间到了哈，是不是？好，点传师领任、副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上好。晚上由后写学习导读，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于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恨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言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肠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觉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谁把火烧天荼敌？我闻恰是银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者成武善之事。不因善报请愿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乡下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江川，寻师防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
不了无声。以珠融入何忧兮？入深山住难若。沉吟云碎长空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聚集安居时潇洒，绝寂寥不失空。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生，不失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。即能解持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。踊跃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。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。两孤金环敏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辞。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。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。豁然隐彻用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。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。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蛇之心，成巧为。学人不了，用真行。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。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搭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。不持云兮杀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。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匪逆更无杂。存出行湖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随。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。我性共同如来河。一定具足一切地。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。刹那灭却三敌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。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回不可暂。体若虚空物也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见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。报道摩诃般若力。若是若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解修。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状，力中直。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图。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。
20空门原不走，一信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净土光实现。心法双旺，性却真。觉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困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尘法师子住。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猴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真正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之，欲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直指未月狂枉施功。根尽法中须孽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因须还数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。并欲医王争得菜，再欲行禅知见利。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罪悟无生。早时成佛已经在，狮子猴无畏说。身戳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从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。泼里银光真罪结，维摩大士顿除疑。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骨碎身未足愁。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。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结成如意珠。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无一物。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与兔竞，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戒谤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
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抽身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咒，无影山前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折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南辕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十叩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愿姓氏是许月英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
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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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后学晚上就学习。